这亲人度绝对是满分，只要是看到我就疯狂的追。不过放这里晒个太阳的时间，怎么就丢2只嘞？大家看一下这2个家伙长大了没有？之前翻修房子，把他们的窝给拆掉了，他们的父母弃窝了，所以我就带回家把这几只鸽子养起来了。另外2只飞到这里来了，它们2个稍微大一点。这一只是魔术鸽，这个家伙是魔术鸽和斑鸠的孩子。这个斑鸠的基因太强大了，它们杂交之前下了好几次蛋，全部都失败了，这是唯一一次成功的。小家伙还长这么大了，不知道它们2个以后还能不能继续繁殖。不过前提是它们不飞走，到时候再说吧。先给它们做饭，不然的话一直追着我，还咬我的脚。奶粉来1勺，2勺就可以了。奶粉买不起，给它们加点沙在里面吃，不过分吧？然后鸽粮也买不起，给它们加点小米，将就一下。为了节约用电，我的水就烧45度，给它们冲奶粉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就可以给它们吃了。只要我把这个碗拿过来，勺子一动，它们就知道免费的食堂要来了，全体追过来了。之前有好多兄弟问我小鸽子怎么喂，他们也不知道张嘴。其实鸽子是最简单的，如果喂奶粉就用注射器比较方便，这种里面有其他粮食的话，就用勺子手在它嘴边抚摸一下，它们习惯了就会张嘴，然后直接倒进去就可以了。有没有觉得很简单？而且我觉得它们基本上尝不到味道就一步到位了，速度特别快。更重要的是鸽子有素囊，吃饱之后可以管4、5个小时。我现在一天就给他们吃3餐，所以特别省事儿。不要急，兄弟们，排队一个个的来，都有份儿。好像就这个魔术鸽没有喂了，它是这几只里面最弱的，之前差点挂了。这么大一碗全部吃完了，有没有觉得吃完之后它们身上特别脏？是因为我在里面加了保健纱，平时的话还是挺干净的。保健纱一般的3、5天我会给它们加1次，补钙的。差不多也吃得7分饱了，下一餐就给它们喂奶粉。我估计这几个家伙长大之后都特别亲人，因为现在只要看到我就疯狂的追我。其实我主要对这个家伙兴趣度挺大的，不知道它以后会不会飞走。这2天它总是喜欢往外飞，虽然飞不远，而且最不亲人的就是它了。一切随缘吧，以后再说，先把它们养大。这2天我发现我家的这一只小公鸡和母科鸭24小时待在一起，我觉得很不正常。就算这只科尔鸭在下蛋孵蛋的时候，它就会默默地在旁边守护着。前段时间我记得这只鸭子看到这一只公鸡就吓得到处乱跑，现在关系居然这么好了。本来因为天气热，这帮鸭子都停蛋了，结果这2天这只鸭子咔咔的下2个蛋。从母鸭子表情我们应该不难看出它们的关系不一般，但是真的下了。至于说这是谁的孩子，真的说不清。总之它和这个大公鸡的关系绝对不一般。重点是它们还在这里做了一个窝，也不知道是公鸡雕草做的还是鸭子雕草做的，这个我真没看到。窝还做的挺好的。这2颗鸭蛋我准备下午开车去城里送给兄弟了。现在车我来借隔壁的开，因为现在油车贬值太快了，我担心自己的车再不卖砸到手里去了，准备换电车。所以我那一台23款宝马3系放瓜子卖了19万。瓜子比车商给的价高了10%，为啥卖这么高？因为我在瓜子卖给了个人，没有中间商低价收加价卖，被中间环节吃掉的钱回到了买卖双方的口袋里。听说买家也省了不少钱，你们如果要卖车，我强烈推荐瓜子，卖给个人价更高。哎呀，这真的是这么奇葩的事儿都让我遇到了。你们看，鸭子孵蛋的时候，它还会站在窗台守护着，要么就站在鸭子面前。其实这一只母科鸭孵蛋，多数时候都是闹着玩的，孵一会儿就跑了。然后它们2个现在不管走到哪儿都是一起的，也不和公鸭子在一起的。所以说下的这个蛋，我估计也没有受精。当然这只是我的猜测啊，也不一定。其实也挺好的，这只公鸡前段时间天天到处串门，跑特别远。这2天和这一只母鸭子在一起之后，形影不离，哪儿都不去。前几天掉到水里面差点淹死的，从死亡边缘转了一圈回来之后，我感觉它悟了，
真的变得不一样了。反正对我影响不大，只要他们不到处乱跑，其他的我都不管他们，自由发展嘛，是吧？而且最近我又弄了一只公鸭回来了，你们看一下好不好看？我就不信以后的孩子都是3号的，近距离的看一下，这鸭子怎么样？价格还有点小贵，长得和3号还有几分相似，希望以后孵化出来的小鸭子有和它长得是一样的。目前来说，3号的基因实在是太强大了，所有的小鸭子全都是它一个色的，而且多数都是母的。你们有没有发现3号最近的颜色有点不一样呢？再换羽毛，换完羽毛之后就变成另外一个颜色了，而且越来越丑。不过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它的孩子更丑。前面这3只灰不拉几的全是它的孩子，都是没人要，我自己留下来的。就这样的，我相信是没人要的，而且噪音特别大，谁养谁知道。这是豆芽唯一的孩子，都长这么大了，丑到没朋友。不过他妈妈对他还是特别好，只要我抓小鸭子，豆芽特别着急，和豆芽都已经差不多大了。其实对这帮鸭子我现在兴趣不是很大，这一对让我好像发现了新大陆一样。我现在觉得有一天这只公鸡可能会帮母鸭子孵蛋，我等那么一天，很神奇。我今天就要用我的手指把大公鸡给定住，只需要10秒。好，现在它就不会动了。此时此刻，就算我们把它的嘴巴给掰开，它也是一动不动的。甚至这一块肉也可以摸得到，肉质一定很好。你们都管这个东西叫啥？是不是叫肉锤？而且还可以看看它的耳朵，甚至有好多人不知道鸡鸭小鸟是有耳朵的，其实都藏在羽毛下面，特别明显。被我定住的大公鸡真的是一动不动的，它的凤冠好大呀，这个肉一定很好吃。不过这只鸡的岁数太大了，你们看它的脚，它具体的年龄我是不知道的，反正我已经养了差不多1年半了。因为当初觉得它特别有灵性，所以没有被下锅，这也是缘分，一直养着在。的确是这只大公鸡挺招人喜欢的。当初决定不把它下锅，主要是因为它看到我之后就会疯狂的打鸣，现在也是一样，等着啊。是不是？这大公鸡是真的不错，这也导致我对养鸡产生了兴趣。后来又花500块钱买了一只黄金5彩大公鸡，结果被兄弟们嘲笑了好久，说这一只公鸡最多值50块钱，商家含泪赚了我450。其实我觉得它真的是越长越漂亮，不过500块钱值不值说不清，就算不值我也不会说啊，我不要面子嘛，是不是？对的，中途朋友还送了我一只宠物鸡，挺好看的。中间我还孵化了2只帽子鸡，被果冻咬死的一只，还有一只无缘无故的失踪了，活不见鸡，死不见尸。哎，其实我还挺喜欢那帽子鸡的，还是这只大公鸡比较安全，块头摆在这里，什么猫啊猛禽啊，拿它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今天温度好高啊，这货都热坏了。这里还藏了一只兔子，这里面比较凉快，里面还有一只嘞，都挺会找地方的。然后鸽子也在孵蛋，哎呀，这天太热了。看它的窝是家里面的一窝麻雀，然后被工人给拆了，还有一个麻雀蛋我还放在孵化器嘞，不知道能不能孵化得出来。对的，还有兄弟比较关心前几天我放生的白头鹎，还在这里嘞，活得好好的，应该没啥问题了。天黑之前过来喂一遍鸟，马上要下雨的。今天下午你们猜我看到一个啥？还在这里，一只学飞的小燕子，下午都站在这个位置，还好这里晒不到太阳。这都5、6个小时了，它一动不动。不过这种学飞的一般的我们不用管，祈祷它能躲过今晚的大雨。哎呀，不管它了，先把鸟喂饱。这是魔术哥和斑鸠的孩子，很多人问我它长什么样子的啊，这么大喽，和斑鸠长得一模一样。然后鸽子也长这么大了，这几天给它们喂了玉米，因为现在种的玉米都出来了。喂完鸽子之后，我发现这只小燕子还站在这里，不止它一只，我听到它周边有好几只都在叫。
可能是一窝的都飞出来了，祝他们好运。最近这几天，每天天黑之前，我还要给鸭子搞点饲料，也不知道哪一只带头的，这几天一到晚上就开始叫，但是只要给它们吃饱了，就特别安静。有没有觉得我的科尔鸭最近数量增加了不少？颜色丑的没人要，颜色漂亮的又没有，胃口是一天比一天好啊，一天要吃好几斤饲料。你们能从这一群鸭子里面找出3号吗？最近换羽毛换的我都不认识它了。这就是它现在换出的羽毛，和母鸭子长得差不多了，所以我有的时候分不清。不过也有兄弟说挺好看的，你们觉得呢？鸭子吃饱之后，又来了一帮兔子。现在你们知道为啥这帮兔子不吃草了吧？有免费的，还吃啥草啊？看我这菜地的草长的，我都没眼睛看呢。哎，这一窝小兔子也从猪圈里面全跑出来了，基本上多数都是白色的。这个桶里面还有一只比较漂亮的，也不知道它怎么掉下去的。不过在这里面都没事，死不了。就这么几分钟的时间，天黑了。这帮造粪机呀，一天要吃多少饲料啊？我刚刚还发现我之前放生的2只小家伙在哪里睡觉了，好像有2天没看到它们了。看来生存能力还是挺强的。这一下是真的天黑了，就剩狗子坐在这里，也不知道那一只小燕子怎么样呢。希望它能挺过今晚的暴雨。这家伙掉到下水道里面去了，要不是听到它一直在里面叫，这谁能发现呢？昨天我们不是说有一只学飞的小燕子站在这个位置吗？然后今天早上我来喂鸽子的时候，发现它掉在这个位置，我还掰嘴给它喂了几条面包虫。结果下午的时候就听到在下水道里面叫，先把它给救出来。呀，哎呀，这个还不好弄开啊，好像卡死了。哎呀，终于弄开了。哎，这玩意儿咋不见了呢？哦，又跑到里面去了。这家伙该不是要我把下水道全拆了吧？你们看一下这卡多死。这一下它终于不跑了，先把它给带上来。还好沟里面没有水。哎，它还想下去嘞。好，你可以走了，走吧，兄弟。你咋不飞嘞，兄弟？这家伙可能饿得没力气了，不知道它什么时候掉下去的。我先看一下沟里面还有没有啊？哎，那前面是不是啊？不是，一个黑的石头，我还以为又是一只小燕子嘞。还是给它放到这个位置，可能是因为今天太阳有点大，晒得它招架不住了，又飞不起来，就钻到下水道里面去了。我看它站在这里也不知道飞，我就用手抛了一下，看它还会不会飞，结果直接掉到地上去了。还好没摔坏，也没受伤啊。它飞不起来，放在这里肯定不行，等一会儿它还会往下水道里面钻。下一次有没有这么好的运气，那就不一定了。先把它带回来，我给它搞点吃的，让它恢复一下体力再说。尾巴和翅膀都这么长的，理论上来讲可以飞那么一丢丢了。又是新的一天，昨天我收留的这个家伙小半天，给它喂了不少虫子，不过都是掰嘴喂的。今天我又带它出来找它父母来了，我不敢丢啊，怕它摔死了。然后它站在我手上一直扇翅膀，也不飞。哎呀，太阳太大了，我都着急呀。兄弟，你赶紧走啊！整的昨天晚上我一直在路灯下面找虫子，然后各种飞虫都给它抓了。天上有其他的燕子在飞，它一直在看。行，让它学习几分钟，等一会儿它就会飞走。受不了了，我要把它丢出去。走！哎，这不飞了吗？还是不会飞呀。今天38度，这地面肯定烫脚，它大概率要找地方躲起来了。哎，先给它带回来，喂点虫子。今天早上我发现它居然会张嘴要吃的了，昨天是完全掰嘴喂的，可能是饿的也差不多了，然后飞不起来，外面温度又高，先收留它一下吧。看它翅膀的这个长短，应该可以飞行了。
但是它1米都飞不了。我觉得我们应该从2个方面分析。第一，他想找一个免费白嫖的人，天天伺候他吃喝，这个只是我们想的啊，只有童话故事里面才有。可能真实的情况是，他有那么一点点受伤，或者是他根本没有到学飞的年龄，从窝里面掉下来了。但是看他这个大小，再有个3、5天，他一定可以飞了。所以说过几天再看吧。没办法，也没看到有母燕子过来找他，真是的，又给我找事儿啊。俗话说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那为什么这帮知了不能起晚一点呢？它们不就能活的时间长一点的吗？你们说是不是？这里还有一只，就因为起得太早了，所以注定要被鸟吃。抓回去喂小燕子吃，多好的美食啊！其实这么大的知了它是吃不了的，所以我们必须要给它弄成一小块一小块的，然后给它吃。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家伙现在有点瘦？昨天第一次飞出去就飞丢了，然后到了今天早上，我听到它在草丛里面叫，才把它找出来。饿了1天，居然没有死，然后还被我找到了，也是缘分。所以说我这几天要给它抓各种昆虫，给它补一下。过几天稍微好一点的，再带它出去飞行，应该问题是不大的。好了好了，你休息那么10分钟20分钟，我再出去找个虫子。这个季节别的不多，虫子是真的特多。这不又找到了一个，也就10多分钟的时间，它又饿了。现在这个阶段它是不会自己吃的，食物放嘴边它都没反应，就等着我们喂它嘞。来，直接塞给它。又抓到了一个蛐蛐儿，感觉这个家伙永远吃不饱一样。这个阶段的确是这样，长身体的时候，这一下应该吃饱了。然后他今天特别想出去，我怕他又飞丢了。等他再恢复几天，咱们再带他出去练习飞行，然后慢慢的就可以放生了。所以说这个季节被我碰到的虫子，那一定是和我有特别的缘分，必须要把它们带回去，让他们做出贡献。又一只。总之咱们现在只要是有时间，不是在抓虫就是在抓虫的路上。哎，这个家伙还是活着的嘞，不过这玩意儿我们不需要，你走吧，对你没兴趣。我发现我养的鸡就不能单独放它们出来放得太久了，不然的话它们都不知道自己是什么地位的。这只大公鸡放出来也就1个星期的样子，这2天开始不是欺负其他的小动物，就是悄悄咬我。关键这个家伙不讲究，总是喜欢从背后搞偷袭，我现在都不敢背对着它。本来一直放在外面的是我花500块钱买的这一只原种鸡，结果前段时间越跑越远，有的时候还去别人家菜地，所以说最近把它关起来的，然后换这一只大公鸡自由了。结果这个家伙放出来之后越来越嚣张了，关键现在也没笼子了，这很难搞哦。要不是看你挺顺眼，我就直接把你给下锅了。这几天只要是我背对着它，它就咬我的腿，我都还没吃上鸡腿，它就想吃我的腿了。就是现在这种状态，它在找机会跳起来啄我的大腿肉，小腿它还没兴趣，所以说我现在时刻要防着它。它每次要跳的时候，我就用手挡一下，然后它就起跳失败。我们这边一般情况下，别人养的鸡如果咬主人或者是咬其他的人，严重的当场会被下锅，或者是过一段时间都会被下锅。我只能说这家伙命好，别的我就不说了。总之我现在要小心他这个眼神，我总感觉他把我当成美食了。我刚转个身又开始了，我真想把你这家伙给红烧了。脾气真的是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了。我刚说给他们搞点饲料，就转个身的功夫，他就从后面追过来了。还好我反应快，一下就看到他了，没咬到我。我现在一直忍着他，是因为我解锁了他的新玩法，只要是用手指指着他，过个10秒8秒的，他就会一动不动。这个时候他的凤冠啥的你可以随便抚摸，以前碰都不让碰，
包括它的羽毛，抚摸起来特别丝滑，很舒服哦。而且它的耳洞都可以清晰可见。更重要的是，它的确是比村里其他大公鸡要好看。不信的话，我拍一下别人家的大公鸡，你们看看。你们记住它的样子啊，除了最近尾巴掉了几根不太美观，其他的都没得挑。走，去看一下其他家的。这就是别人家的，是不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？所以说我家大公鸡还真是没啥缺点。缺点这个东西怎么说嘞？就咬人来说，我觉得我家动物是它们最小的缺点。当然，除了狗子啊，狗子咬人和其他小动物咬人那是不一样的。而其他小动物只是咬我，对我没任何影响，因为我皮厚啊。但是狗子就不一样了，比如说我家果冻，它追车，它是真正的咬人呐。它对于其他小动物直接把别人灭口，那这个咬人性质就不一样了，比较严重，所以它必须要住猪圈，永远住猪圈，这个是没得商量的。好多人天天都说要看果冻，最近它一只小动物都没咬啊，因为这里我都拦起来了，它的确是咬不到了。这个大公鸡的虽然说咬我，但是它好歹能和果冻一战，这是其他小动物做不到的，所以说它必须要养着。现在它还可以让我给它挠痒痒，有没有觉得特别乖，和布丁一样乖？一个东北的朋友送了我几只科尔鸭，我过来接一下。这也太吵了吧！我接到的时候一直叫，别人都看着我。这大热天的，还好走的是宠物托运，从东北过来到我们湖北要好几天呢。给他们搞点水先喝一下。有4只品相都挺好的，特别是趴在盆里面的这一只，嘴巴特别短，先带回去再说。我严重怀疑朋友把他那儿最吵的那几只都送到我这儿来了，让我当接盘侠。回来之后嘴巴都没停过啊，你们感受一下吧。太吵了，这一个个的。不过品相真的是没得说的，嘴巴都特别短。本来我家是缺公鸭子，我就想问他要一只公鸭子，结果他一下给我发了5只，1只公的，4只母的。这一只就是公鸭，这个品相真的是太好了。而且这一只公鸭子躺在地上居然翻不了身，这品种很纯，我很喜欢。这只花鸭子的品相也特别好，就是太吵了，嗓门最大的就是它，先留下吧。这一次送了我1只公的，我已经很满意了。关键这个品相非常不错，我就喜欢看它们躺在地上起不来的样子。剩下的几只基本上都差不多，躺在地上都起不来。先把它们放到池塘里面，让它们游一会儿泳，熟悉一下环境。不知道它们以前有没有每天洗澡。这几只鸭子我感觉如果买的话应该要好几千吧，我不懂市场价格，你们觉得呢？这一下我的鸭子数量暴增了，朋友的这几只鸭子主要也是舍不得卖，所以说送到我这里，让他们天天可以自由自在的，而且经常也可以视频看得到。前2天下了一场暴雨，池塘的水都变色了。你们数一下鸭子有多少只？现在的数量我觉得有点多了，关键是90%全是母的，以后蛋肯定特别多，以后大家人人都有份儿。不过我考虑是不是要送出去几只，这数量有点恐怖了。不知道的肯定以为我是养殖户，自己养着玩，哪有养这么多的啊？如果你们手上有精品鸭子，不想养的，愿意送我的，我也可以要，我不嫌多。唯一的缺点就这母鸭子的嗓门实在是太大了，希望这几个家伙到我这里之后找到组织，就会变得很安静。我自己都没想到自己有一天能成为养鸭大户，不可思议。一个东北的朋友送了我几只科尔鸭，我过来接一下。这也太吵了吧！我接到的时候一直叫，别人都看着我。这大热天的，还好走的是宠物托运，从东北过来到我们湖北要好几天呢。给他们搞点水先喝一下。
有4只品相都挺好的，特别是趴在盆里面的这一只，嘴巴特别短，先带回去再说。我严重怀疑朋友把他那儿最吵的那几只都送到我这儿来了，让我当接盘侠。回来之后嘴巴都没停过啊，你们感受一下吧。太吵了，这一个个的。不过品相真的是没得说的，嘴巴都特别短。本来我家是缺公鸭子，我就想问他要一只公鸭子，结果他一下给我发了5只，1只公的，4只母的。这一只就是公鸭，这个品相真的是太好了。而且这一只公鸭子躺在地上居然翻不了身，这品种很纯，我很喜欢。这只花鸭子的品相也特别好，就是太吵了，嗓门最大的就是它，先留下吧。这一次送了我1只公的，我已经很满意了。关键这个品相非常不错，我就喜欢看它们躺在地上起不来的样子。剩下的几只基本上都差不多，躺在地上都起不来。先把它们放到池塘里面，让它们游一会儿泳，熟悉一下环境。不知道它们以前有没有每天洗澡。这几只鸭子我感觉如果买的话应该要好几千吧，我不懂市场价格，你们觉得呢？这一下我的鸭子数量暴增了，朋友的这几只鸭子主要也是舍不得卖，所以说送到我这里，让他们天天可以自由自在的，而且经常也可以视频看得到。前2天下了一场暴雨，池塘的水都变色了，你们数一下鸭子有多少只？现在的数量我觉得有点多了，关键是90%全是母的，以后蛋肯定特别多，以后大家人人都有份儿。不过我考虑是不是要送出去几只，这数量有点恐怖了。不知道的肯定以为我是养殖户，自己养着玩，哪儿养这么多的啊？如果你们手上有精品鸭子，不想养的，愿意送我的，我也可以要，我不嫌多。唯一的缺点就是这母鸭子的嗓门实在是太大了，希望这几个家伙到我这里之后找到组织，就会变得很安静。我自己都没想到自己有一天能成为养鸭大户，不可思议。这几天每天见面之后，先给大公鸡来上几耳光，因为前几天他把我的腿踢了一个洞，我没有把它下锅，已经对得起他了。再给他整理一下胡须，胡须上很多饲料。这几天为了防止他踢我，见面之后我都会给他搞点食物，可能作用不大，但是我还是想再挣扎一下。这小伙子脾气这么暴躁，不是什么好事儿。今天太热了，给他整点水喝一下。这一只大公鸡万万没想到，有一天还有人伺候它吃河。本来去年的这个时候，它已经被下过窝了，奈何和我有缘分呐，一直养到现在。去给它整点饲料，这帮家伙太能吃了，我最近的预算都不够了，所以我把我那台23年的奔驰 C 放瓜子卖给了个人，卖了19.4万，比车厂给的价高了10%。听说买家也比市场价省了5000多。为啥瓜子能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呢？因为瓜子是个人卖个人，没有层层加价，被中间环节吃掉的钱回到了买卖双方的口袋里。如果要卖车或者买车，我强烈推荐瓜子，个人卖个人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在这个位置继续放一盆水，这几天的温度的确是很高，又过来了，不是想要吃的，就是想吃我。小鸡饲料终于发挥了它正常的作用，以前不是喂鸭子就是喂鸟，要么就喂兔子。小伙子吃了我的小鸡饲料，以后不要咬我了哦。这剩下的一点带回家去吧，晚上慢慢吃。差点忘了一个事儿，每天见面之后必须要对着我打鸣。来，小伙子，叫一嗓子，非常棒。本来是想让他站在我手上的，也不知道是他吃胖了还是我的力气小了，根本举不起来呀。他的尾巴就剩这么一根呢，我都想给他扯掉了。正在换羽毛，最近这玩意儿唯一的缺点就是喜欢踢人咬人，而且一口一个洞，别的我觉得都挺好的，
它现在也不出去，我都不担心它会跑丢或者被人抓走。你们看，500块钱买的大公鸡已经被我关起来了，因为它太能跑了，它在村里面到处跑，所以说没办法，最近只能把它给关起来了。而且它现在越来越怕我，没有感情。对了，好多兄弟在问鸡哥，鸡哥遇到了一只母鸡，然后把它给拐走了，不知道以后还能不能相遇。我主要担心它的生存问题，以后大概率还能遇到，我觉得，因为我和它的缘分很深。咱们等着吧。瓜子二手车，个人卖个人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